这是我费尽千辛万苦，连海带骂的，把那个从那个海鸥的嘴里把这个八爪鱼给救下来了。他们叼着它，一路是狂奔啊，喘死我了。行，把你带回去吧，回家犒劳一下。走了，今天是有10级大风，来海边转一转，看有没有好货。发现这个浪太美了，我也下来拍一个给大家欣赏一下。这种天气很难见到。哇塞！哇天哪！衣服进水了，赶紧上去了。这是那个大毛蛤了，出来吧！哎，石头还在外边呢，这个挺新鲜的，带回去吧。这边有个鱼啊，在这呢。哎，下来吧！哇塞，今天都没有那个渔民来收鱼了，风太大了，接继续找。这个玻璃碴子应该是埋在地底下有些时日了，但是被这场风也给打出来了。这种东西在海里都是危害。行，带走了。这个螃蟹应该是被那个浪打上来的，开始没沙了。哎呀，沙吹得我满脸都是，都不爱动弹了都，应该是被打懵了。洗一下吧。这是什么？是个海星啊！怎么4条腿啊？上面都白了，上面还有网呢。不是，是那个麻绳。行了，你深一点进去吧，就不要你了。这边有货，在那呢。哇天哪！只要跟着海鸥走啊！八爪鱼是不愁啊，这边又来一个，都是海鸥从海里钓上来的，看都给灼伤了，这个也不太活了，是不是那个海浪也把你给吹懵了啊？都不会握沙了都，这个壳哎，嘿嘿，是个软壳哟，怪不得呢，握不动了。行，给你埋起来吧。多活2天，哎，等到天好了，进入深海里就没事。哇，这是个什么洞啊？哎，哎，哦呦，哇塞！我天哪，这个冲啊，好大的劲啊！赶海就是好，虽然风大，货也多呀。带走了。其实这个肉是最好吃，这个成王2两差不多，哈哈哈，舒服。这么冷的天，你在沙滩上干嘛呢？我天哪，里面沙好多啊！这应该也是被那个海浪吹上来的。还是大风还好，啥都能吹上来。这是什么？嗯，还有吗？空波人，这个舌头都出来了，这一个还不知道个头怎么样。哎呦，又开始冒水，就在这个眼里面，看见没有？赶紧把它给抠出来吧，应该差不多了。哎，在这儿。哎呦，这个挺深的。第一次见这么深的鹅蛋贝。出来吧，听话来。哎，哎呀，哇天哪，这个泥真多。哎，看，这是它那个吃水的地方。脚一捏，基本上就是吃水。
行了，洗一下，个头也可以哈。别看它黑哟，肉特别好吃。好了，咱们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。我是阿强，喜欢赶海的帮忙点个赞，加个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了。